今天吃砂锅豆腐焖鱼，鲜辣入味，太好吃了。可以用鱼头，也可以用鱼身。今天鱼头卖完了，再来一块豆腐。我发现买鱼身子太划算了，把这个鱼身子洗干净，再切块，切一些烧鱼的配料，姜蒜辣椒，再切个番茄和洋葱。先把豆腐煎一下，这个豆腐可以买老豆腐，不然像我一样买的太嫩了，就不太好煎成型。继续煎鱼块，鱼块要煎到两面焦黄的样子。煎的时候放几滴醋，再放点生姜，可以起到很好的去腥作用。重新来点底油，把番茄、姜蒜炒一下，放点自己做的油泼辣子，没有的可以换成郫县豆瓣酱，再放点料酒，可以用啤酒代替，放了啤酒就不用加水。加一勺蚝油，适量生抽、胡椒粉和白糖。砂锅里面洋葱打底，把鱼块和豆腐盖在上面，再浇入刚才炒好的番茄汤底。食材有点多，我又加了点盐，然后盖上盖子，让它焖煮个5到8分钟。千滚豆腐万滚鱼嘛，豆腐和鱼都是越滚越好吃的。最后放点葱青辣椒就可以开吃啦。天冷的时候还可以点个酒精炉，边煮边吃。